元和10年，與左遷九江郡司馬。明年秋，宋客判蒲口，聞舟中夜彈琵琶者，聽其音，錚錚然有京都聲。問其人，本長安昌女，常學琵琶於目，曹異善才，年長色衰，委身為假人婦。遂命酒，使快彈數曲。曲罷泯言，自敘少小時歡樂事，今飄淪潮水，轉徙於江湖間。汝出官2年，恬然自安，感思人言，是藉此各有千意。因為長句，歌以贈之，凡612言，命曰《琵琶行》。潯陽江頭夜送客，楓葉滴花秋瑟瑟。主人下馬客在船，舉酒欲飲無管弦。醉不成歡慘將別，別時茫茫江浸月。忽聞水上琵琶聲，主人忘歸客不發。沉聲暗問彈者誰？琵琶聲停欲語遲。移船相近邀相見，添酒回燈重開宴。千呼萬喚始出來，猶抱琵琶半遮面。轉續撥言3兩聲，未成曲調先有情。然染憶聲聲思，似訴平生不得志。低微信手續續彈，說盡心中無限事。輕攏慢捻沒復挑，初為霓裳後綠。大言嘈嘈如急雨，小言切切如私語。嘈嘈切切錯雜彈，大珠小珠落玉盤。間關鶯羽花底滑，幽煙泉流冰下難。冰泉冷澀然凝絕，凝絕不通聲漸歇。別有憂愁暗恨生，此時無聲勝有聲。銀瓶乍破水漿並，鐵騎突出刀槍鳴。曲中收撥當心話，四言一聲如裂白。東船西舫悄無言，唯見江心秋月白。沉吟放撥插言中，整理衣裳起臉容。自然本是京城女，家在哈麻陵下住。13學得琵琶成，名屬教坊第一部。曲罷常教善才服，妝成每被秋娘到。50年少爭前頭，一曲紅不知數。田頭銀陂擊節碎，血色羅裙翻酒污。今年歡笑復明年，秋月春風等閒道。帝酒從軍阿姨死，暮去朝來顏色故。門前冷落鞍馬稀，老歹嫁作商人婦。商人重利輕別離，前月浮梁買茶去。去來江口守空船，繞船月明江水寒。夜深忽夢少年事，夢啼妝淚紅闌干。我聞琵琶已嘆息，又聞此語重唧唧。同是天涯淪落人，相逢何必曾相識。我從去年辭帝京，居臥病潯陽城。潯陽地僻無音樂，終歲不聞絲竹聲。住近盤江地低濕，黃蘆苦竹擾澤生。期間但慕聞何物，杜鵑啼血緣哀鳴。春江花朝秋月夜，往往取酒還獨傾。豈無山歌與村笛，偶啞嘲札難為聽。今夜聞君琵琶語，如聽仙樂已暫明。莫辭更楚彈一曲，為君翻作琵琶行。感我此言良久立，卻楚速延延轉急。凄凄不似向前聲，滿座重聞皆掩泣。座中泣下誰最多？江州司馬青衫濕。